来，过来看，就这个玻璃升降器开关要是坏了，你猜你去修理厂，他们敢坑你多少钱？有时候其实真不是咱不爱去店里，那明明很便宜、很好换的东西，一到修理厂，动不动收个大几百，甚至大几千，真拿咱们当冤大头啊！就比如这个，来，这个后视镜要是碎了，你要去修理厂，大概率会让你换整个总成，少说1000多块，其实根本没必要。拿出车钥匙，对准后视镜下方的这个缝隙，给它这样轻轻的向上一翘。你看，这个碎了的后视镜，这不就能取下来了吗？取下来之后，来去网上花个10来块钱，买个相同型号的。你看啊，把这个卡槽对准底下这个卡扣，轻轻的给它向下这么一按，听到嘎巴一声响，这不就安好了吗？空调制冷效果特别差，而且总能闻到一股臭脚丫子味儿。这个时候啊，你要去修理厂，他们呢大概率会让你做整个空调系统的杀菌消毒，少说又得4、500，其实根本没必要。来，只需要抠开这个手套箱，然后手套箱上面这里呢有2个这样的小舌头，用手轻轻的向上一抬，你看这个手套箱就可以自己掉下来。接着把里面这个小盖板也给它抠掉。OK， 好，取出里面的空调滤芯儿，然后去网上花个10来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，记住数字和字母这边朝外，然后给它轻轻的向里面这么一插，推进去之后扣好这个小盖板，然后扣好手套箱。这个问题啊就解决了。雨刮器刮不干净玻璃，要去修理厂，他们大概率呢会让你换那种专车专用的雨刮片，少说2、300又没了，其实没必要啊。来，咱们抬起这个雨刮臂，然后你看到没？这上面呢有一个这样的小黑点儿，咱们用手轻轻的抠住它之后，然后向上这么一拔，旧的雨刮片就能拆下来。接着还是花个10来块钱，你去网上买个相同型号的，然后把这个凸起对准底下这个凹槽，轻轻的往下这么一插，你看新的雨刮片，这不就换好了吗？机盖高低不平，缝隙还大，你要是去修理厂，他们大概率呢会让你做什么钣金校尉，有的甚至让你喷漆，少说1、2千又没了，其实根本没必要。来，打开前气舱盖，找到这样2个黑色的小胶堆儿，然后呢顺时针的给它拧紧。OK， 这边也给它拧紧。好，这回你再看怎么样？这个缝隙是不是彻底没有了？换配件其实就这么简单。其实好多东西不是你不会弄，只是你不知道。还想看我修什么？评论区留言。